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台中市一间国小，这个毕业典礼是真热拍。讲这个学校的门口等一台专车包膜的超级跑车，都予毕业生离这个车身签名、翕相做纪念，把这个回忆为纸本的毕业纪念册延伸到这个跑车的延伸挂。 跑车插伫学校的外口，因当讲轰轰叫。高校毕业生一行出学校，看到跑车就金响。知影会当伫跑车的顶馆签名做纪念，大家拢欢喜不分。我超喜欢这台车，怎么说？就是很帅。知道这台什么车吗 ？GTR，怎么知道这台车？就网络上有时候滑到。大家摕签字笔，将家己想要讲的话拢写伫车顶，将这个记忆对纸本的毕业纪念册改来到超级跑车的延伸挂顶馆。那你怎么会想要签在这边？ 因为我觉得这边最特别啊，所有人都看得到。跑车化身为毕业纪念册，在这个起跑节点上不会输别人，然后跑得更快。这台日系超级跑车是车称为赛车版本，有600码，对零一捆配到时速100公里，敢若2秒7，市价超过600万。 学校甲家长做回发想，开8万块，将跑车包一层保护膜，好毕业生会当将家己的梦想甲记忆拢写伫顶馆。跑车代表的是一种梦想，让孩子们在毕业的这个离开校园的最后的那一刹那，签下属于他的梦想，让梦想起飞。代表力量甲速度的超级跑车，承载着毕业生的梦想，冲向人生新的阶段。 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